14年前，大熊猫团团和圆圆搭副专机赴台，在台北动物园安家。这些年来，团团圆圆深受广大台湾同胞喜爱。这两只大熊猫包含着大陆希望两岸同胞早日团圆的期许。不料，最近岛内却传来了一个坏消息：团团生病了，而民进党却说出了冷血的话。据中新网10月31日援引台媒报道称，大陆赠台大熊猫团团因脑部病变，病况持续不稳。台当局相关部门副主委黄金城日前接受采访时表示，当初的约定好像是说大熊猫为陆方所有，只是在台湾展览，如果有必要可以拿回去。在今年的8月下旬，大熊猫团团首次出现了癫痫症状，一直到了9月18日，台当局才跟团团进行检查。据核磁共振成像检查结果显示，团团左大脑半球有局部液化坏死病变，右大脑半球亦可见类似病变。10月16日，团团情况越来越差，出现了后肢无力、食欲下降、躺着或者趴着进食，以及休息时间变长等情况。台媒称，团团后腿情况差一些，无法正常行走。据悉，圈养状态下的熊猫寿命可以达到30岁以上，现在团团才18岁，如果可以治好，理论上来说，至少还能活10年以上。目前，台北动物园兽医团队对团团采取舒缓治疗，与人类的安宁治疗类似，并且向大陆发出了求助信。马晓光回复称，将拟选派2名诊治和护理专家赴台参与赠台大熊猫团团的治疗和护理工作，目前正在大陆有关方面协助下办理赴台手续。而黄金城的冷血发言引起了外界的广泛批评。国民党民意代表费鸿泰表示，讲的话多冷血，没有人性。前台北市长郝龙斌更是一针见血地指出台当局的险恶用心，动物不懂政治，不要让政治介入熊猫保护，只有人类才在做政治操作。他强调，台北就是他们的家，所以应该当成家人照顾，不应该当成展览品。说可以把团团送回去，这很荒谬。还有人担心蔡当局从中阻挠。除了台湾政客之外，在台媒的相关报道中，网友也纷纷留言怒斥黄金城没有人性。官员对生命原来是这样看待的，什么样的素质才能够讲出这种没人性的话？大熊猫又不是东西。大陆留在台湾的国宝不仅仅是台北动物园的大熊猫，还有台北故宫的文物。对于这些国宝，民进党当局却一点都不珍视。前段时间，台北故宫就被爆出了摔碎了3件珍贵文物。台北故宫博物院院长吴密察甚至还试图隐匿真相。这件事同样引起了中华儿女的公愤。而在此前，台北故宫从未出现过类似重大失误。有分析人士认为，台北故宫博物馆接二连三出现这样的问题，其根本在于民进党当局自2016年重新上台之后发起的去中国化在作祟，所以他们不尊重中国文化，因此对中华民族的文化瑰宝不重视。据环球时报10月31日报道称，连日来此事在岛内连续发酵，要求所谓的行政院长苏贞昌彻查，吴密察下台的呼声高涨。台北故宫近年来多次陷入去中争议，也引发高度关注。台媒更是刊文批评称，民进党果然不是中国人，那还霸占着中国古物干什么？还是自己偷偷的历代桃僵拿去卖了？台当局现在显然是反华反到了走火入魔，竟然把千年中华文明的艺术瑰宝和濒危国宝都当成为政治操弄的工具。但不管蔡当局使用什么样的手段，都阻挡不了两岸统一的大事，也只有两岸统一，这些国宝才能够真正的有保障。